安。今天起得比较晚。对，今天睡得比较好。因为昨天很累，搭了床。然后又浮潜、深潜之类的。我今天早上起来，我整个这边啊超酸，因为昨天一直咬那个，这边整个超酸的。昨天我们9点多就睡了，睡到今天8点多，差不多睡了11个小时。真的好累哦。现在我们要去吃早餐。这2天没有好好的吃早餐，因为早上的行程都比较赶。今天的行程10点多才开始，所以我们要找个咖啡好好的吃。哇！我们刚吃完早餐，然后就这样走出店门口，然后突然后面有个人在叫我们忘记付钱了。我还以为是谁忘了。对啊，我还想说我们是有什么东西忘记拿，没有，我们忘记付钱。我们想要吃霸王餐。没有，那个店员也忘记，他还跟我讲说 thank you， 然后就让我们走了这样子。太去了，这边真的太去了啊！就是忘掉所有事情，忘掉所有烦恼，这样。忘掉钱的烦恼。没有，因为通常一开始都是你点了，对，就是付完了这样，然后完全忘记要付钱，好好笑哦。好，我们现在要走去搭车地点。对，搭车地点。我们今天的行程是要去库兰达。基本上呢，来凯恩斯玩的话，库兰达跟大堡礁就是一个 set， 然后就没有其他地方可以去了，就可以走了，就可以闪了。对，观光地区的伙食费实在是太惊人。库兰达就是一个热带雨林的地方，有一个观光社区，算是很完整的观光社区。那我们今天就要去看。那就先这样喽。拜。我们现在在这个 Smithfield 的这边要搭档邦多拉，然后它会有几个停靠站，可以下去观光一下，最终站就会到那个库兰达那边。去丛林了，前面的丛林冒险家带着我们，戴上那个帽子超像要拍什么侏罗纪公园还怎样？这边好凉哦，超舒服的。完了，我有种等一下会放很多屁的感觉。现在就是下来走了10分钟，然后可以看看这些植物的讲解啊，然后吸收一下很多景，舒服。它其实就是绕一个圈而已，很舒服哎，很棒，很适合我们这种人。没错。探险完毕，去下一站。这里是第2个停靠点，可以看巴伦瀑布，已经听到潺潺的流水声了。哇，好壮观哦！刚刚我们在巴士上的时候，那个司机说，这边的河流里面都可能会有鳄鱼，所以不要随便下去游泳。我们这次就是搭了接驳巴士到 Smithfield 那边搭港多拉，然后再往上搭到库兰达。回程的时候是坐火车，蛮推荐，就是一趟港多拉，然后一趟火车。这个是 Diamond 的 view， 感觉下面就是空的啊。哇哦！我们有3个小时的时间可以在这个社区逛逛。
这家传说中的袋鼠蛋蛋，摸起来硬硬的。这边很多这种原住民的回力镖，真的会有人买回家玩吗？我保留态度。我从刚刚就一直看到这个国旗，想说也不是澳洲国旗，结果是这个原住民自己有的国旗。这个是不知道什么动物的皮，我觉得是鳄鱼。鳄鱼皮，你要被做成卷包了。Feel me， 很舒服哎。Feel good。看这个好有趣哦，这里有一堆袋鼠商品，然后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是一张明信片哎，超酷的。这个袋鼠也是。根本就只有名字跟那个地址，然后就没了。库兰达这边就是很原始、很热带丛林的感觉，没有一家店是有冷气的。我们就是要讲求这种天然啊、环保啊、保护生态的这种观念。你有这种观念吗？有啊，我冷气都开27度。好赞，好赞！这个库兰达社区它还有3个园区可以体验，一个是无尾熊的，一个是鸟的，然后还有一个是蝴蝶的，但他们都是要个别再付费这样。买门票。但我们去布里斯本就要去动物园，所以我们没有要在这里进去，而且就是一堆鸟的一堆蝴蝶环绕着你，司机是这样说的。然后在昆士兰的话，只有昆士兰可以体验到抱无尾熊这个体验，其他州是没有办法的。所以我们去布里斯本的时候，我有预定要抱无尾熊体验的行程。我们差不多逛完了，库兰达这边大概3个小时绰绰有余。我们现在还剩下1个小时的时间。其实如果你再去其中刚刚3大园区的其中一个园区的话，就会蛮充实的。